要用多少个晴天交换多少张相片，还记得锁在抽屉里面的滴滴点点，少人温馨的空间，因为有你在身边，就不再感觉到害怕，大步走向前。一天一月一起一年，想不想永远，我们在同一个屋檐下写着属于我们未来的诗篇。在这温暖的房间，我于是慢慢发现，相聚其实就是一种缘，多值得纪念。在这温暖